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到木渎的香港街，前面有一个地方卖这个卤羊头的，听说生意非常火爆，而且味道非常的巴适。今天就带大家过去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店，麻辣鸡、羊蹄、羊头。我们看一下今天还有没有这个羊头。羊头40块钱一个。还有羊头卖吗？有，这几个。当然。是这个玻璃纹的。这里还有卖这个鸭子、羊头、卤肉，卖卤味，品种非常的多。买了一个羊头，40块钱，我看一下，打包带走的，这么大一个。这是刚开的吗？半年了。半年多了。连锁店。这也是加盟的品牌。对，它全国200多家了。慢走啊。现在这个羊头已经买好了，这么大一盆，咱们回去吃一下，看看它这个味道如何。就是这么一个羊头啊，肉还挺多的，吃一下味道的这种。这个没有蘸料，这是耳朵，卤的还是挺香的。搞点卤水蘸一下，吃一个耳朵，挺辣的。蘸点水，蘸点这个卤汁啊。味道不错。整个羊头的肉还是挺多的，然后这个汤蘸着煮点面，味道应该很巴适。是一整只的一个羊头啊，这个肉还挺多的，真的挺多的。还有这个卤的非常的入味，肉啊非常的嫩，一般就热气腾腾的。徐州这2天降温了，吃点这个羊肉，身体非常的暖和。这个肉的分量真的非常的多，看这么大一头。这边还有老水，这个舌头。过去搞了1瓶啤酒。非常好，吃一下这个舌头，这个就非常的辣。再喝一喝这个啤酒，非常的安逸。这一个羊头我吃了一半，就已经非常饱了。主要是喝了这1瓶酒啊，胀得肚子胀，根本吃不完一个人，2个人的话刚刚好。